喂，那是我的毛奶。主人抓一抓哈士奇，竟然满手都是蒲公英毛。气温逐渐升高，你家的狗狗开始换毛了吗？最近，大陆一名网友分享了一段超搞笑的影片，只见他带住自家哈士奇到公园玩，期间一边唱歌一边伸手抓了几把狗狗的毛发，马上就有一撮毛掉了下来。主人只是轻轻抓了几下，就抓出大把雪白的毛发，放手后狗毛像蒲公英一样随风飘落。看到这一幕，狗狗竟然露出了幽怨的表情。这段影片让很多饲主心有戚戚焉，换毛季真的让人很崩溃啊。大家纷纷表示，梳出来的毛都能做另一只狗了，好适合玩，他喜欢我，他不喜欢我的游戏 XD, 月月，这我的毛奶。哎你还拔。这个好大哈哈哈，原来是蒲公英妈，我还以为是哈士奇，蒲公英狗。想养哈士奇的人一定要做好准备，他们掉毛一年掉两次，一次掉半年啊。喜欢宠物的话，就以领养代替购买吧。